苹果这么赚钱，华为看了都自愧不如啊。昨天熬夜看了苹果新品的发布会，本以为行业第一的苹果能给出什么样的一个惊喜，然而手术刀级别的不锈钢没了，可是刀法却更加精湛了。为了让低端看起来更高端，苹果给了 iPhone 15灵动岛，然而都2023年了，还是60赫兹的一个屏幕，可以说是等级非常森严了。而且给出了 A16 这种搭配，真的就是精准了。15 Pro 系列两款机器搭载了一个钛合金，看发布会是钛铝合金，带的最大的好处的话就是减重。其实苹果的散热内部堆叠真要减的话感觉还是能减一些的，这一代的重量终于是舒服了不少，不过质感的话肯定是不如不锈钢的。苹果推出了全新的 A17 Pro， 你要问 A17 在哪里，不好意思也没有。15 Pro Max 直接上了一个5倍的一个长焦，也就是1倍到5倍之间是空的，这个用起来我也感觉有点奇怪吧，要不然就是太近，要不然就是太远。当然了，全系搭载的都是 Type-C 的一个接口，苹果也知道这个接口好，但是苹果为什么以前不用呢？其实都是钱，都是生意，一个 Lightning 接口赚的钱是无法想象的。最后啊，就是这个价格，我突然意识到苹果简直是比犯那个啥都恐怖啊。128到 1TB 价格差多少呢？5000块钱，没错，7999的 128G 的机器和顶配12999的 1TB 的机器。要知道现在的内存都已经烂便宜了，这哪里是卖手机啊，明明就是卖内存。但是你要问我首发抢不抢，那我肯定抢，赚钱嘛，不寒碜。有人愿意加钱，我选择赚点钱补贴家用，毕竟第一批买这个机器的人依然不少。